没水的时候干是最累的，好几个桩子下不来一个笼子，50个笼子，50个笼子，35，今天价格35，卖给贩子价格通货35。现在下50个笼子都可累，累得很。你有水的时候，你下100个笼子都没有这50个笼子你跑得远，知道不？一旦没水，你跑一个桩子没水，跑一个桩子没水，看见一个坑，看见希望了，又叫你失落了。那些沟底没水，不是金山的，驻马店的，平舆的，就跟你说了，我们的地方也白搭，我们这儿旱得很，年年旱。去年的时候旱，我老公跑完了，直接弄个骨折。该挣钱的时候没挣到，资源都打出来。那一天我老公说了，最起码30斤少不了，知道吧？最起码30斤少不了。一人下了67把网吧，别人帮他找回来有20多条，剩下的40多条，他下的比较隐蔽，人家也找不到，知道吧？然后那是在外边，然后嘞就那20多条网就干了10来斤，你想想呢？我婆家是河南驻马店的，我娘家是河北邯郸的，娘家是河北的，我远嫁过来还没公婆，哎呀，我自己带3个孩子，哎，我告诉你，我生了孩子以后我就特别后悔，知道吧？没有自由了，真的啊，生了孩子以后就没有自由了。那时候光想着跟我老公。我老公家境不好就不好，我老公实话对我说了，你知道吧？我知道他家境不好就不好吧。我想着只要我俩能干哈，我老公也挺能干的，我都想到只要我俩能干，那挣钱还不快吗？从来没有想着孩子这个问题，因为你没结过婚，你哪想着会生小孩？生了小孩以后会咋样，对不对？从来没有往这个方面想。后来只不过有了小孩以后，出去不上了，得有人看小孩吧？哎呦，你不知道。那会儿的心里啥味儿？真的以后就趴到孩子上面了，天天是养孩子带孩子，养孩子带孩子，天天就是围着家转。正儿八经的就是家庭主妇。没办法，人的命天注定。我们这地方货少，你们是哪儿的？你们的地方货少，你们是哪儿的？你们的蚯蚓是哪里高？沟里、坑里、村坑，知道吧？哎，我反对他有啥用呢？他只要挣到钱不就行了吗？我反对他干啥？他只要肯干，能挣到钱不就行了吗？我反对他这个干嘛？我见到钱了我就不反对了，对不对？人家见不到钱了你肯定反对，你见到钱了你反对他干啥？他又不愿意受别人约束，你叫他上厂里，干活，一天挣了3000块钱，他干户外能挣个6、7千块钱。你是叫他干户外，你是叫他上厂里挣的3000块钱，得生活呀，对不对？不是我这种女人难找，这种女人很好找，只不过是你们没碰到，知道吧？过了那个店儿，进了那个村儿，过了那个村没那个店儿，你是过了那个村没找到那个店儿。1点多吧，差不多1点多。现在穿好些吗？你要穿的情况下，你傍晚下，你下的少，你穿可以哈。但凡你下的多，穿的情况下，你放到包里边，一会儿它就化了，它容易化的，知道吧？你下的少，而且下的晚，你可以穿，知道吧？你下的多，你要是下的多，然后你要下的多，你下的晚也，但凡你下的多，或者你下的少下的早，都得用活的，不然它容易化的。来你家下，你家有黄鳝呀？你家养黄鳝的呀？
养了几亩黄鳝呀？养了几方田呀？上你家下，我上你家下，你家要是养黄鳝的，你要是钱多的话，给我刷，给我上票也行，知道吧？你就是尿罐子相亲，这啥都不是。不要生气哈。